妈，您这咳嗽声把整栋楼都吵醒了，必须去医院看看。李桂花狠狠瞪了儿子一眼，手中的烟头在烟灰缸里暗灭。去什么医院？我抽了60年烟都没死，还怕这点咳嗽？可是医生说什么？老太太的声音提高了8度。我告诉你，李建国，别想用救护车偷偷把我弄走，我还没糊涂。李建国苦笑着摇头，他不知道的是，3个小时后，当王医生看到母亲的 CT 片时，整个人都愣住了。那些在肺部清晰可见的金属异物，将揭开一个埋藏了半个世纪的秘密。10月的夜风带着刺骨的寒意，吹得人脊背发凉。李桂花又一次咳了起来，这一回的咳嗽与从前大不相同，仿佛有把钝刀在肺里来回拉扯，每一次呼吸都牵扯着胸腔深处撕裂般的痛楚，像是有什么东西正从内脏里拼命往外钻。这已经是楼下的王大妈第3次上楼敲门了，咳嗽声穿透楼板，在寂静的夜里格外清晰，扰得整栋楼都不得安宁。桂花，你这咳的都快把房顶掀了，再这样下去可不行，赶紧去医院瞧瞧吧。王大妈站在门口，语气里满是担忧。门咔嗒一声开了条缝，李桂花倚在门框边，指尖夹着半截燃着的烟，烟雾缭绕中，她的脸显得愈发苍白。可2声罢了，又没喘不上气，上什么医院？王大妈皱眉打量她，都咳了半个多月了，脸都白成纸了，孩子们知道了能不急吗？我的身子我自己清楚，不用你多管。李桂花语气生硬，做事就要关门。妈！医生带着焦急的喊声从楼梯口传来，李建国3步并作2步冲上来，手里拎着个保温桶。您怎么又抽烟？不是说好了要戒吗？李桂花的手顿了顿，随即冷下脸，我抽我的烟，碍着你谁了？李建国喘着气，把保温桶递过去，我熬了银耳汤，加了梨和冰糖，对肺好，您喝一点吧。不喝。他头也不回地往屋里走，我要睡了，别烦我。门砰地关上，留下李建国独自站在门外。他听着屋内断断续续传来的咳嗽声，心里像压了块石头。从小到大，母亲在他眼里就是个铁打的人，连父亲走的那天，他也只是默默流了几滴泪。葬礼一结束，便又挺直腰板继续操持家务。可如今，这倔强背后透出的虚弱，让他第一次感到了害怕。凌晨2点，黑暗中再次响起撕心裂肺的咳嗽，那声音像是要把5脏6腑都咳出来，夹杂着压抑的呻吟，断断续续，却一声比一声沉重。李建国躺在自家床上，听得心惊肉跳，几次爬起来想过去，可每次敲门，回应他的都是沉默和锁死的门。妈，您开门，让我进去陪您一会儿。不用，我没事。他的声音微弱，却依旧固执地拒绝着一切关心。他靠着冰冷的门板，听着里面那几乎喘不过气的呼吸声，终于下定了决心。天刚蒙蒙亮，他拨通了市医院急诊科的电话。我母亲咳得特别厉害，可能很严重，但她不肯去医院。能不能请医生上门做个初步检查？他的声音有些发抖。电话那头的护士听后沉默了一瞬，随即温和道：很多老年患者都这样抗拒医院，我们会安排医生和救护车过去，尽量让他安心。挂了电话，李建国心里七上八下。他知道母亲醒来后必定会暴怒，骂他多管闲事，可比起他的怒火，他更怕再也听不到他的声音。上午10点，刺耳的救护车鸣笛划破了小区的宁静。李桂花刚在沙发上迷糊过去，就被吵醒了。
李建国拿着备用钥匙，轻轻推开门，看见母亲蜷在沙发一角，嘴唇发青，呼吸短促而艰难。妈，医生来了，您别激动。他猛地睁开眼，看到门口穿着白大褂的年轻医生，顿时怒火中烧。李建国，你竟敢叫医生来，你是不是想害死我？妈，您真的撑不住了，再拖下去会出事的，我没病。他挣扎着想站起来，手却撑不住沙发扶手，都给我滚出去，谁也不准碰我。随行的医生年纪不大，但神情沉稳，他蹲下身，与李桂花平视，语气温和：奶奶，我叫张医生，就给您听一下肺，不打针也不输液，更不会带您走，您信我吗？李桂花盯着他，眼神里满是戒备。你说真的？就听听，我说话算数。他犹豫片刻，终究还是点了点头。医生轻轻将听诊器贴上他的后背，随着他每一次艰难的呼吸，那沉闷而杂乱的肺音让他的眉头越皱越紧。奶奶，您肺部有严重的问题，必须尽快去医院做全面检查，否则不去。他立刻打断，声音虽弱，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决绝。妈，李建国刚开口就被他厉声喝止，我说不去就是不去，你们都给我走。医生与李建国对视一眼，彼此心照不宣。最终在儿子近乎哀求的坚持和医生的专业判断下，李桂花被半扶半劝地送上了救护车。一路上他嘴里不停念叨着不孝子骗人精，可那颤抖的声音里却透着一丝连他自己都不愿承认的恐惧。是人民医院急诊科，午后的走廊难得安静。李桂花被推进来时坐在轮椅上，双手死死攥着扶手，眼神警惕地扫视四周，像一只被逼到角落的老猫，随时准备扑咬。我要回家。他对推轮椅的护士小张冷冷说道：奶奶，先让医生看看，没事的话马上就送您回去，好吗？小张语气温柔，动作轻缓：我不看，我要回去。李建国跟在后面连连道歉：对不起啊，医生，我妈脾气倔，您多担待。办公室里的王医生听到动静走出来查看，他一眼就注意到了这个闹着要走的老太太，心里不由生出几分好奇。您好，我是王医生。他走近，语气平和：听说您咳得厉害，能跟我说说情况吗？李桂花抬眼打量他，嘴角一撇：你这小年轻，看着还没我儿子大，能懂什么病？王医生笑了：年纪小不代表没本事，我专攻呼吸系统疾病，干这行10年了。10年？他嗤笑一声：我抽烟抽了60年，比你活的年头都长，你懂什么？王医生一愣，随即眼中闪过一丝职业性的兴奋。60年烟龄的患者，这在临床中极为罕见，几乎是个活标本。那您可真是前辈了。他顺势说道：既然是前辈，不如指点我这个晚辈2招。先让我听听您的肺，也算传道授业了。这番话出乎意料地逗笑了李桂花，她嘴角微微上扬，防备心稍稍卸下。你这小子嘴还挺甜。王医生抓住机会：那现在能听听吗？他沉默片刻，终于点了点头。王医生的听诊器在李桂花后背来回移动，神情却从最初的专注渐渐转为深思。肺不敌，却存在异样，那是一种混杂着失落音与干鸣的复杂声响。但奇怪的是，这种异常并不符合长期吸烟者常见的慢性支气管炎或肺气肿的典型特征。老人家，
您除了抽烟之外，以前还查出过什么别的病吗？他轻声问道。没有。李桂花回答得干脆利落，语气里甚至带着点骄傲。我这辈子连感冒都少，药片都没吃过几粒。站在一旁的李建国连忙补充，医生，我妈确实一直挺硬朗的，自己买菜做饭、洗衣打扫都不用我们操心。就是这次咳得厉害，半个月了不见好，反而一天比一天重。王医生点点头，继续追问，那您每天大概抽多少烟？2包。他答得坦荡，仿佛这是一件值得炫耀的事，从20岁起就没断过，雷打不动。家里有谁得过肺病吗？比如父母或者兄弟姐妹？没有。他摇头，我爹娘都是寿终正寝，老伴走的时候是心脏问题，跟肺没关系。王医生一边记录，眉头却越皱越紧。按理说60年烟龄的人，肺早该千疮百孔了，可听诊结果却呈现出一种矛盾的状态，既有严重损伤的迹象，又似乎保留着某种不可思议的代偿能力。这种病例极为罕见，甚至超出了常规经验的范畴。我建议您做个胸部 CT。 他最终说道。CT？ 那是什么？李桂花警觉地问。就是一种影像检查，能清楚看到肺里面的情况。不用扎针，也不疼，您只需要平躺几分钟就行。他犹豫了一下，做完就能回家。如果一切正常，当然可以。王医生顿了顿，但如果发现需要进一步处理的问题，可能就得住院观察了。不住院。他立刻斩钉截铁地拒绝，我死也不住医院。妈，先看看结果行不行？李建国低声劝，一番解释与安抚后，在王医生不疾不徐的耐心沟通下，李桂花终于松口，同意去做检查。CT 是位于医院2楼走廊尽头。当轮椅被推进电梯时，李桂花的手不自觉地摸向裤兜，那里藏着一包未拆封的香烟，他的手指反复摩挲着烟盒的棱角，像是在确认某种安全感。奶奶，做检查前要把随身物品取出来哦，特别是金属的东西。护士小张温柔提醒。我知道。他应了一声，将口袋里的东西逐一掏出，烟、打火机，还有一个老旧的钥匙扣。那枚钥匙扣早已褪色，铜质部分布满斑驳的氧化痕迹，边缘也被磨得圆润光滑。他静静地躺在收纳篮里，像一段被遗忘的时光。小张多看了2眼，忍不住道：奶奶，这钥匙扣挺特别的，用了很久了吧？李桂花的目光落在上面，眼神忽然变得幽深。老物件了，舍不得扔。厚重的 CT 室门缓缓关闭，发出沉闷的咔嚓一声，隔绝了外界的喧嚣。李桂花躺在冰冷的检查床上，仰头望着头顶复杂的机械臂和环形仪器，心中莫名涌起一阵恍惚。老太太，请放松，待会儿我会让您深呼吸，配合一下就好。广播里传来技师的声音，机器启动，低沉的嗡鸣在室内回荡。他闭上眼，意识却不受控制地飘远。风雪交加的冬夜，战壕里冻僵的手指，远处炮火轰鸣的震动，还有那一张张年轻却写满坚毅的脸庞。他看见了自己穿着军装的模样，肩章在血光中闪亮，耳边是战友的呼喊与冲锋号角。那些尘封了几十年的记忆，像被这机器的震动唤醒，一股脑地冲进脑海。好了，检查结束，请慢慢坐起来。技师的声音将他拉回现实，他睁开眼，额角有些发凉，头晕得厉害，仿佛刚从一场漫长的梦中惊醒。
奶奶，你还好吗？”小张扶住他的手臂，关切地问：“没事，躺久了有点晕。”他摆摆手，声音沙哑。走出 CT 室，他第一件事就是拿回自己的物品。那只旧钥匙扣被他紧紧攥在掌心，指节微微发白，仿佛握住了某种无法言说的过往。“妈，累不累？”李建国伸手搀他。“不累。”他摇头，嗓音低哑：“片子什么时候能出来？”“大概半小时。”小张说：“您可以去休息区等。”李桂花点头，由儿子陪着走向候诊区。那里摆放着几排塑料椅，坐着形形色色等待结果的人，有人低头沉默，有人低声啜泣，也有人强作镇定地翻着手机。空气里弥漫着消毒水味和无声的焦虑。他在角落坐下，习惯性地摸向口袋掏烟，抬眼却见墙上赫然贴着禁止吸烟的标识，只得作罢，想抽了。李建国轻声问：“有点？”他坦白，抽了60年，突然掐了，五脏六腑都空落落的。两人并肩坐着，各自陷入思绪。李建国悄悄打量母亲，她今天格外安静，不像往常那样抱怨不停。这份反常的沉默让他心头隐隐发紧，而李桂花脑海里仍盘旋着刚才闪回的画面，那些久远的记忆为何偏偏在这一刻浮现？他不知道，但他能感觉到身体深处有什么正在苏醒，不只是病痛，还有被岁月掩埋的某些东西。时间在寂静中缓缓流淌，医院的等候区有种奇特的氛围，所有人都在等待一个未知的答案，一个可能改写生活轨迹的宣判。有人强撑镇定，有人坐立难安。李桂花表面平静，双手规规矩矩放在膝盖上，像一位等待接见的老兵。可李建国注意到，他右手的食指在轻微颤抖，节奏细微却持续不断。“妈，您紧张吗？”“紧张什么？”他侧过头瞪了他一眼。“不就是拍个片子，我又不是没见过世面。”嘴上说的硬气，可他的目光却一次次不由自主地投向医生办公室的方向，仿佛那里藏着一把即将开启命运之门的钥匙。走廊尽头的医生办公室门口人来人往，每当有护士推门而出，李桂花的背脊就不由自主地挺直，仿佛在等待一场点名。他表面镇定，指尖却无意识地掐进了掌心。“老太太，您这结果应该快出来了。”护士小张路过时停下脚步，轻声安慰。“嗯。”他应了一声，顿了顿，又低声问：“那个王医生人靠谱吗？”“王医生可认真了，医术好，脾气也好。”小张笑着说：“您是他今天看的第5个病人。前几个都夸他耐心。”这话像一缕微风，稍稍抚平了他心头的褶皱。又过了10分钟，李建国终于按捺不住：“妈，我去问问吧，怎么还不出来？”“别去！”他伸手拽住儿子的袖口，语气竟出乎意料的平和：“医生忙得很，别给人添麻烦。”李建国一愣，这还是那个动不动就拍桌子、嫌挂号慢、骂护士效率低的母亲吗？他向来是最没耐性的，今天却劝他别催。其实李桂花心里早已翻江倒海，她不是不急，而是习惯了把慌乱藏在沉默里。这种强撑的镇定，是他年轻时就学会的本事，哪怕炮火在耳边炸响，也要面不改色地传递命令。“妈！”李建国忽然低声开口：“你是不是想起什么了？”“想起什么？”他皱眉：“您今天不太一样。”他盯着他：“平时您早就在大厅嚷开了，可现在您太安静了。”李桂花沉默片刻，
目光落在远处的地砖上，人老了，吵不动了。这句话像一根细针，轻轻刺进李建国心里。他忽然意识到，母亲的强硬外壳下早已被岁月磨出了裂痕，他依旧倔强。可那份倔强已不再是年轻时的锋利，而是一种疲惫的坚持。就在这时，王医生推门走了出来，他手里攥着一个深蓝色的病历夹，眉头微蹙，神情复杂的难以捉摸。那不是单纯的凝重，而是夹杂着震惊与难以置信的困惑。李桂花，他抬眼望向候诊区，他立刻起身，脚步虽有些迟缓，却走得异常坚定，仿佛奔赴一场早已注定的约定。李建国紧随其后，心悬到了嗓子眼。王医生的表情让他本能地感到事情远比想象中严重。办公室里灯光柔和，王医生示意他们坐下，然后打开电脑，调出一张灰白交错的影像图。这是您的胸部 CT。 他指着屏幕说，您的肺部确实存在异常，但情况非常特殊。李桂花凑近了些，眼神专注，他看不懂那些明暗交错的区域，却能从医生的语气中听出分量。王医生的手指缓缓划过屏幕，停在几处散落的亮点上。您看这里，还有这里，这些密集的白色斑点，这些是什么？他问。这正是我想问您的。王医生的声音低沉下来，带着职业性的谨慎。从影像上看，这些极可能是金属异物。金属？李建国猛地抬头，声音发紧。您是说我妈肺里有金属？王医生没立刻回答，他的目光死死锁定在屏幕上，呼吸都放轻了。那些散布在双肺组织中的白色阴影，清晰的令人窒息，十几枚形状不规则、边缘模糊的金属碎片，像被风暴撕碎后强行嵌入肺叶深处，随着呼吸微微移位。金属碎片。李桂花的声音轻得像一片飘落的叶，眼神却直直地盯着屏幕，仿佛要把那些影像看穿。怎么会有金属碎片？王医生深吸一口气，缓缓说道，从影像上看，这些碎片在您肺里已经存在了很长时间，有些边缘已经和周围组织融合，这解释了您之前一些不典型的症状。但问题是，这些碎片是怎么进去的？一般来说，肺部进入金属异物多是外伤导致，比如枪伤、爆炸伤之类的，可您之前并没有提及有过这类严重外伤。李桂花的手不自觉地攥紧了衣角，指节因为用力而泛白，她的嘴唇微微颤抖，似乎想要说什么，却又硬生生地咽了回去。李建国在一旁急得直搓手，医生，这会不会很危险啊？能取出来吗？王医生沉思片刻后说道，目前来看，这些碎片的位置比较复杂，有些靠近重要的血管和神经，直接手术取出风险极大。而且，因为时间太久，周围组织可能已经发生了不可逆的改变，贸然手术可能会引发大出血等严重并发症。那怎么办？就任由这些碎片在妈肺里。李建国的声音带着一丝哭腔。王医生安慰道，先别着急，我们还需要进一步做一些检查，比如肺功能测试、血常规等，全面评估一下您母亲的身体状况和这些碎片对肺部功能的影响程度。然后我们组织多学科专家会诊，制定一个最合适的治疗方案。李桂花坐在一旁，一直沉默不语，她的眼神有些空洞，仿佛陷入了遥远的回忆。突然，她站起身来，动作有些急促，我要出去一下。妈，您去哪儿？
李建国连忙起身，想要扶住他，就出去走走，透透气。李桂花甩开儿子的手，脚步匆匆地走出了办公室。李建国想要追出去，却被王医生拦住了，让他一个人静一静吧。这种情况对他冲击很大。李桂花沿着医院的走廊漫无目的地走着，她的脚步有些凌乱，脑海中不断浮现出那些久远的画面。那是几十年前战火纷飞的年代，他还是一名年轻的战士，跟着部队南征北战。有一次激烈的战斗中，他们遭遇了敌人的猛烈炮击，爆炸声震耳欲聋，火光冲天，战友们一个接一个的倒下，他也被气浪掀翻在地，只感觉胸口一阵剧痛，仿佛有无数根针在扎。但他顾不上那么多，咬着牙爬起来，继续投入战斗。战斗结束后，他才发现自己的军装被鲜血染红了一片，胸口疼得厉害。可当时医疗条件有限，战事又紧张，他只是简单的处理了一下伤口，就又跟着部队转移了。之后的日子里，胸口时不时就会隐隐作痛，但他一直以为是战斗留下的旧伤，也没太在意。难道那些金属碎片就是那时候留下的？李桂花停下脚步，靠在墙边，大口大口地喘着气。她感觉自己的心在剧烈地跳动，仿佛要冲破胸膛。那些被岁月尘封的记忆，此刻如潮水般涌来，让她有些招架不住。奶奶，您没事吧？一个温柔的声音在她耳边响起。李桂花回过神来，看到一个小护士正一脸担忧地看着她。我没事。她勉强挤出一丝笑容，站直了身子。您别太担心，现在的医疗技术很发达，医生们一定会想办法治好您的。小护士安慰道。李桂花点点头，心中涌起一股暖流。她想起自己的战友们，那些在战场上并肩作战、生死与共的兄弟们，他们有的牺牲在了战场上，有的后来失去了联系，而自己虽然活了下来，却一直带着这些隐藏在身体里的秘密。奶奶，您要去哪儿？我送您吧。小护士见他有些恍惚，便主动提出帮忙。不用，我想自己走走。李桂花拒绝了小护士的好意，慢慢朝着医院的花园走去。花园里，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洒在地上，形成一片片光斑。李桂花找了个长椅坐下，闭上眼睛，深吸一口气。空气中弥漫着花香和青草的气息，让她紧绷的神经稍微放松了一些。这时，她听到身后转来一阵脚步声，她睁开眼睛，回头一看，是儿子李建国。妈，您怎么跑这儿来了？可把我急坏了。李建国快步走到母亲身边，坐下后长舒了一口气。我就是想一个人静静。李桂花轻声说道。妈，您是不是想起什么了？李建国小心翼翼地问道。李桂花沉默了一会儿，缓缓开口。建国啊，妈有件事一直没跟你说。李建国坐直了身子，认真地看着母亲。妈，您说。妈年轻的时候参加过革命，打过仗。李桂花的声音有些低沉，眼神中透露出一种坚定和自豪。那是一场很残酷的战争，很多战友都牺牲了。有一次战斗中，我被敌人的炮弹炸伤了胸口，当时条件艰苦，也没好好治疗。李建国瞪大了眼睛，他从来不知道母亲还有这样的经历。妈，您怎么从来没跟我说过这些？那时候你还小，妈不想让你担心，而且那些都是过去的事了，妈也不想再提。李桂花叹了口气，现在想想，那些金属碎片应该就是那时候留下的。
李建国握住母亲的手，眼中满是心疼。妈，您受苦了。李桂花拍了拍儿子的手，都过去了。妈这一辈子经历过生死，也看过太多的离别。现在想想，其实没什么大不了的，只是妈有点担心这些碎片会不会……妈，您别担心。李建国打断母亲的话，医生说了，会组织专家会诊，制定最好的治疗方案，您一定会没事的。李桂花点点头，眼中闪烁着泪光。好，妈听你的。接下来的几天，李桂花做了一系列的检查，每天她都跟着护士穿梭在各个检查室之间，虽然有些疲惫，但她始终保持着乐观的心态。她知道自己不能倒下，她还有儿子，还有这个温暖的家。而李建国则忙前忙后地照顾着母亲，他跑上跑下地取检查结果，咨询医生，还特意请假在家陪母亲，给她做各种好吃的，逗她开心。终于到了专家会诊的日子，李桂花和李建国早早地来到了会议室门口，等待着结果。他们的心情既紧张又期待，仿佛在等待一场命运的宣判。过了一会儿，王医生走了出来，他的脸上带着一丝笑容。李桂花家属，经过专家们的会诊，我们制定了一个初步的治疗方案。李建国连忙站起身来，医生，您快说。王医生说道，考虑到患者年龄较大、身体状况等因素，我们不建议立即进行手术取出金属碎片。目前我们打算采用保守治疗的方法，通过药物控制炎症，改善肺部功能，同时定期进行复查，观察碎片的变化情况。如果后续碎片对肺部功能产生了严重影响，或者出现了其他并发症，我们再考虑手术治疗。李桂花和李建国听了，都松了一口气。医生，那保守治疗的效果怎么样？能彻底治好吗？李建国还是有些担心地问道。王医生耐心地解释道，保守治疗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症状，提高患者的生活质量，但要想彻底取出这些碎片，目前来看还是比较困难的。不过我们会密切关注患者的情况，根据病情的变化及时调整治疗方案。李桂花点点头，医生，我相信你们，就按你们说的治吧。从那以后，李桂花开始了漫长的治疗过程。她每天按时吃药，定期去医院复查，在儿子的陪伴和医生的精心治疗下，她的身体状况逐渐稳定下来，咳嗽的症状也减轻了不少。随着时间的推移，李桂花和李建国之间的关系也变得更加亲密了。他们不再像以前那样因为一些小事而争吵，而是学会了互相理解、互相包容。李建国会经常陪母亲聊天，听她讲述年轻时的故事。李桂花也会关心儿子的工作和生活，给他一些建议和鼓励。而那些隐藏在李桂花肺里的金属碎片，也仿佛成了他生命中的一部分，见证了他曾经的辉煌与苦难，也让他更加珍惜现在的生活。在一个阳光明媚的日子里，李桂花和李建国来到了公园散步。公园里绿树成荫，鲜花盛开，孩子们在草地上嬉笑玩耍，老人们坐在长椅上晒太阳聊天。李桂花看着这热闹的场景，脸上露出了幸福的笑容。建国啊，你看这日子多好啊！妈现在什么都不求，就希望咱们一家人能平平安安、健健康康的在一起。李建国握住母亲的手，紧紧的，妈，您放心，一定会的。以后我会一直陪着您，带您去看更多的风景，吃更多的好吃的。
李桂花笑着点点头，眼中满是欣慰。她知道自己的生命虽然已经走过了大半，但因为有儿子的陪伴，她的晚年生活依然充满了温暖和希望，而那些曾经的过往也将成为她心中最珍贵的回忆，激励着她勇敢地面对未来的每一天。